自2026年1月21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持守顺正的圣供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《申命记》第13章第1节到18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《申命记》第13章。恁中间若有先知也是做梦的出现，行新约奇事，互恁看，对恁讲：咱来去敬拜何西恁毋捌的神明。虽然因所行的新约奇事有实现，恁嘛毋通听叹迄个先知也是做梦的话，因为上主恁的上帝在考验恁，爱知恁是毋是全心全情听伊。恁着顺叹上主恁的上帝，敬畏伊，遵守伊的诫命，听叹伊的话，服侍伊，忠诚跟缀伊。迄个先知也是做梦的，着甲伊处死，因为伊引诱恁背叛，带恁出埃及，救赎恁脱离做奴才一家的上主恁的上帝，互恁偏离伊命令恁着行的道路，安尼就对恁中间拄起迄个邪恶的事。恁共母的兄弟，也是恁的囝、查某囝，恁所疼的某、亲密的朋友，若有人暗中引诱恁讲：咱来去拜别个神明，遐个神明是恁甲恁的列祖毋捌的，是四围的民族，不管离开恁远也是近，也是伫即个地任何所在得拜。恁毋通听叹伊，毋通同情，毋通笑伊，嘛毋通安抚伊。恁一定着甲伊处死。恁着先下手，然后众人下手，互伊死。恁着用石头甲钉死，因为伊想要引诱恁，骗离，带恁出埃及，脱离做奴才一家的上主恁的上帝。安尼，以色列众人听着就会惊，无人敢阁做即款可恶的事。伫上主恁的上帝赏赐恁徛起的城，恁若听见有派人出来引诱城内的人，讲：咱来去服侍别个神明，这个神明是恁毋捌的，恁就着探听调查，详细查问，恁中间若真正有即款可恶的事，恁一定着用刀杀死城内的居民，甲城内所有的，以及因的精生。恁着将迄个城的财物贴伫广场，用火烧城甲拢总的财物归互上主恁的上帝，互迄个城永远荒废，袂用得重建。所有应该毁灭的物，连一项都毋通摕。安尼上主就会灰心长意，无法大受气。颠倒时运，互恁任命恁，照伊对恁的列祖所立誓，互恁人业加天。因为恁听叹上主恁的上帝的话，遵守我今仔日所命令恁伊一切的诫命，做上主恁的上帝看做得的事。持守顺正的圣供。当以色列人即将踏入应允之地时，摩西持续强调一个核心的命令，就是唯独敬拜独一上帝，绝对袂当拜其他的神明。摩西深知干地充满各种异教信仰、偶像崇拜甲饥荒异俗，这个异教习俗对人民的信仰顺正构成极大的威胁。
甘地的农业繁荣，带着拜巴力、阿舍拉等众多神明的民族，因的文化多元，宗教仪式华丽。摩西各界人民毋通学迦南人的样式，毋通拜因的神明，因为一旦妥协，就会偏离上帝所赐的生命之道，落入灭亡。摩西强烈命令，就算是会晓行新约技术的先知，也是解梦的人，上亲密的厝呢的人和朋友，拢可能怂恿人去拜其他神明，才会必须禁绝，无用原因引诱人民去拜别个神。台湾先民渡海来台，面对渡海风险、将离、疾病、自然灾害和族群害斗，为了安心立命，先民各自找求灵界的庇佑，形成各种信仰，所以对伫妈祖、瘟神、王爷的敬奉，成做台湾社会根深蒂固的主流信仰。这个民间信仰反映人对生存的渴望甲安全感的需求。17世纪，福音捌对荷兰人和西班牙人传来台湾。19世纪，基督信仰再度由英国宣教师传来台湾。咱的祖先接受福音信息，做信仰决定归信基督。伫多神信仰的文化中，这是偌尔无容易。为着信仰，因甚至面临身家性命的压迫危险，但是因坚持落来。今仔日，台湾人享有民主社会的信仰自由，身为基督徒的咱，是毋是也会当坚持独独敬拜上帝呢？摩西列出3种会引诱人拜其他神明的情况。先知也是解梦者的新约技术迷惑，亲友的情绪、律例甲风俗潮流的诱惑。这个今仔日是毋是也冲击咱的信仰？虽上有一寡基督徒心中也蕴含其他信仰观念，对民俗禁忌、术数之言、驱邪避煞之说，宁可信其有，无做行袂平安。以外，也有人际压力、地方旺热的野神庙会，以文化活动做包装等条件。摩西的劝勉提醒咱，爱专心敬畏上帝，对于忠心敬拜独一真神的信仰，不容混杂和妥协。摩西对长当时以色列人千叮咛万交代、三令五申的劝勉，对咱这个时代的基督徒来讲，犹原是清楚的信息。今日台湾的基督徒信仰多神崇拜，强调拜祖先以实践孝道，追求灵验和法术交织的社会中，咱更较需要以坚定敬拜真神的心来宣告：我和我的家，阮必定侍奉独一真神上帝，愿意全心全情全力听上帝。也听出边亲像家己。信仰是对性命的决定和委身开始，搁较是安心立命之所本，互咱勇敢选择蒙福的生命道路。默想面对周遭看若像无害，但是会引人偏离真神的习俗，也是譬像文化外衣的宗教活动，我安怎分辨，搁持守纯正的信仰？
面对周遭看若像无害，但是会引人偏离精神的习俗，也是披上文化外衫的宗教活动，我安怎分辨，搁持守纯正的信仰？咱来祈祷，全能的上帝，我要全心全意敬拜你，求你赐我智慧甲勇气，伫依教风俗形成之地，有缘忠心跟对你，侍奉你，奉做名求，阿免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